这边是435艺文特区里面的展览空间，然后第一排是比较小的展间，然后平常像是在这边驻村的艺术家或者是外面相关的艺术事件都会在这边展览。那在后面一排是比较大的展间。好，那我们现在就到我的工作室去看看喽。这里就是435艺文特区的艺术家工作室，然后这边有3号、4号跟5号工作室，那我的工作室4号。两片就黑矮给工作室，不同的每一间的小房间啦，是不同的艺术家。一般其实，在艺术家的工作室1年只会开放1次，只有在每年的 Open Studio 才会看到。所以，我们今天来看看我的工作室长怎么样吧。我觉得在艺术村里面当驻村艺术家，最大的我觉得最好的一个部分就是它是一个艺术村还是艺术聚落，就是一个平台，你可以快速的认识很多就是艺术圈的其他朋友，有可能是你的前辈，有可能是老师，有可能是跟你并肩作战的伙伴，就像是我在这边也有跟其他艺术家一起参与联展。主要的美展是像这种东西，不然就是像这个超可爱的。像是这个，嘿，在435的其中一个联展，我就是拿2台电视机。我展览那个时候啊，就是有访问，3位都是客家人。都是妈妈，都是人家的媳妇，但是这3位就是客家的妈妈，都是嫁给闽南人。这个会2个，就是会一样的妈妈角色，一样的影像这样子。然后一边是只讲客语，这蓝色这台都只讲客语，同一个人哦。然后这边是讲着流利的闽南语。我自己其实是不是钟爱电视机嘛？对，其实我还蛮喜欢电视机，我觉得它造型其实是很可爱的形状，对，而且它标志性很强，就是你一看就知道它可能要叙述一段影像，或者是它要呈现一个什么样的氛围之类的。我们本土自己文化，你自己都不做了，你觉得国外的人会来这个小可爱的小岛，然后来帮你做你的文化的东西吗？所以不管是艺文工作啊、策展还是设计，我觉得你自己要加把劲啊，东西。然后我爸妈都已经不会的语言，我是不是能够像前面讲，就是捡回来，或者是再学回来？因为我感觉那才是我的文化，还是我的根啊。当然没那么容易啦，就是毕竟尤其又在板桥这样，不是一个家里就是有人可以直接练的状态，所以加油。对，但我会继续做下去。